我们这个山水画了嘛，树是也是比较重要的一个景物。我们开始的时候啊，先要把枯树部分要掌握住，你看啊，我们枯树的画法，起笔用笔要干一点，起笔先画树头，对吧？先有树头的地方开始下来，你看下来以后，小树枝再过来，看用笔啊，要注意它的转折、提摁产生线的变化，这是我们要注意的啊。过来，再过来就是我们的左边的小树枝，我出个小树枝，基本上我们开始学画的时候，跟着芥子园的比较多，芥子园它的这个基础还是比较好的，但是它的都是木刻水印，我们画的时候要注意什么？注意它的墨的浓淡干湿变化。你看，过来，就是说摁下去，把笔摁下去产生粗的线条，再过来，你看转折、提摁产生线的变化，这是左边的结构。左边的结构过来以后，画完了左边结构，你看，注意什么？注意它线的这个树枝与主干线的结构变化，这是我们前面的树干。再过来画右边的结构线，画右边的结构线，再过来，你看，它这个树干也不是说我们说的啊，就是一笔画下来，它是有衔接的，也有挺顿，也有衔接。过来，你看它的变化，产生线的变化是靠什么？靠我们用笔的提摁、转折，产生不同的线的变化。再过来，你看，然后你看我们画右边这个树干的时候，过来，它是由外边，是不是？它是由外向里去勾。产生，你看，就靠我们笔的提摁，提摁转折产生线的不同变化。再过来，你看啊，注意什么？注意我们这个小树干和主干的衔接部分。衔接部分，这就看给视觉上一看就是这个是在主干的前面，对不对？你看它是遮挡了主干的结构线，再过来看穿插，然后这有一个大的这个就是和树节一样啊，就是树节部分。过来，它下边的时候提摁转折，这是个树把的地方，过来，你看擦一下，用笔擦一下，稍加一点
寸的地方，少加一点寸的地方。这是我们芥子园里边啊，枯树的画法，注意什么？我们注意什么？就是它的画结构线的这种提摁用笔提摁产生的线的这种变化，这是我们需要注意的地方。这是我们需要注意的地方。然后我们看几个线，它不是说我们一笔画下来，不是一笔画下来，它有什么？有衔接，对不对？有衔接的部分，有交叉的部分，有衔接有交叉的部分。所以说开始画的时候我们注意这个，一定要注意它线的这种提摁转折、粗细变化。这是我们画树的基本的第一步就是说起手。起手术法，开始练的时候，对吧？我们要开始从这个枯树开始练起来，注意什么？你看注意什么？注意它的线的这种变化，对不对？注意线的这种提摁、转折、粗细，线的这种变化，我们可以多练习一些多练习线的这种变化，我们再去什么？再去画树。画的时候，你看，还要注意什么？这样的小树画的比较少，小树画的比较少。你看，我们可以单独的画一些这个小树枝，是不是？单独的画一些小树枝。练练小树枝的穿插变化，你看，对不对？练一些小树枝的穿插变化。还有我们画小树枝，注意是我们用笔用笔的时候，我们不要这样去飘，这样是错误的。一定要写的用笔，你看每一笔把它送到。我们也前面基础课里边也讲过小树枝每一笔要把它送到，一笔一笔把它送到。然后树干的地方，你看树干的地方就练什么呀？就练它这个粗细转折的变化。粗细转折的变化，你看它的线的变化是根据我们用笔的提摁，提起来细线，摁下去粗线，然后转折，用笔这样转折，它就会产生不同的线的变化。这就产生不同的线的变化。所以说画树的时候注意什么？我们把小树枝练练，把树干的用笔练练，然后把它结合到一起，就是一个什么？就是个完整的树形，对不对？这就是个完整的树形。练练我们小树枝，练练我们树干的用笔，再把它结合在一起，它就是个完整的树形。这是我们比较基础的一个我们就可以按这个小树的画法，树干的这个线的变化，对不对？多练一些就可以